哟，这不是小梦吗？你也来参加同学聚会啊？啊，是啊，这不班长邀请了吗？正好大家很久都没见了。婷婷，你怎么认出他的？从小到大都穿一身旧衣服，捡破烂，想认不出都难。快上去吧，别让人看见我们跟这样的人在一起。一个乡巴佬还真好意思来，哼，我们走。不好意思啊，我来晚了。哟，这位是？这就是破烂梦啊，从小到大都在捡破烂。刚刚我还在酒店门口看见他捡瓶子呢。哦，你这么一说啊，我倒是想起来了。哎，小梦，来坐这边。牛总，听说你现在生意做得很不错。以后可要关照关照我们呀。好说，到时候看你怎么做了。哎呀，牛总。同学们，我现在正在跟米兰集团谈一个大项目，要是这个项目成了，以后啊，每人送台车。米兰集团，牛总果然好气。来，我敬一杯。作为刘总的同学啊，是我们的荣幸，小姐也敬您一杯。好好好。哎呀，小梦啊，你应该也不会开车吧？要不你那个名额我也帮你收了。好啊，你开心就好。都说龙生龙，凤生凤，老鼠的儿子钻地洞，有些人啊就适合一辈子骑电动车。就是，打败的奇形怪状，还在这装清高。都是同学一场，就算我混得不好，你们也不用以貌取人，如此羞辱我吧。哎，这年头不看外表，难道还看内脏啊？说你几句怎么了？一个捡破烂的，还有脾气了？识趣的赶紧滚！这样的同学聚会，不聚也罢。慢着，你说来就来，说走就走，未免也太扫兴了吧。这样，你呀，把这个酒干了，我就当是什么都没发生过。你们不要太过分了。过分？我还得看什么叫过分。哼，不识抬举。没事了，小猫。没事没事，真没事啊。没事就赶紧滚吧，这种高档地方确实不是你能来的。班长，你你什么你，识时务者为俊杰，赶紧滚吧你。你们不要后悔。孟总，嗯，你买单。啊，我买单？
平时在这里吃饭不是多记你账上的吗？而且你是这里的房东，让他在房租里扣就行了嘛。那你的意思是我买单？你平时在这里吃个饭喝个酒也就算了，你今天带这么大一帮人过来，我又不认识，你凭什么让我买单？哎，孟少，我们两兄弟分那么清楚干嘛？我的朋友不就是你的朋友吗？分那么清楚干嘛？真的是，你别给我嬉皮笑脸的，有钱你可以请你朋友大吃大喝，没钱你可以在家自己做啊。孟少，你什么意思啊？我是什么情况你又不是不知道，我现在连工作都没有，你这也太为难我了吧。干嘛呀，有什么话好好说嘛，大家都是朋友，吵什么呢？是啊，小毛不是说你是他最好的朋友吗？你交了一些什么朋友啊，太不够意思了。你们都给我闭嘴，不要道德绑架。你们有经历过对朋友的好被过度消费吗？他有困难的时候你们在哪啊？你们不是朋友吗？他没有地方住的时候，我有个公寓没有租出去给他住，他说过渡2个月，结果一住租一年，房租不交也就算了，连物业费水电费都是我交的，就连你们今天出去玩开的车也是我的，连油都是我加的，你们住的酒店刷的是我的卡给你们开的房，搞清楚了，这就是你们所谓的朋友。你连工作都没有还请朋友在这里大吃大喝，人家和你一起离职的人都已经在五八同城超值经理找了一份房产销售的工作，一个月奖金加提成也能赚不少钱，这才是踏踏实实奋斗中的人。我最近确实有点颓废。孟少，要不这样，我一找到工作就把钱还给你。不行，你今天有这么多朋友在这里，你让他们买单啊。我去上个洗手间。我也去。喂，你记住，不要把别人对你的好当作理所当然。老板，让他买单。晚上我就不回去。我确实同时爱着两个女人。